哇，外国网友炸了锅！可以直接盗用你暗恋对象的照片生成亲吻视频。可怕的是，你发在网上的任何照片都可能成为他的作品。而且离谱的是，这个视频生成 AI 居然收费昂贵，70到1年，10到1周，无情的割韭菜。那么如何防范？我看了一下，各大视频生成 AI 都会禁止一些敏感的词语，而一些小的视频模型是无法控制人物的一致性的。即使盗用你的照片，它生成的下一个瞬间就变了，不再是你的模样。所以不用担心。可真的是这样吗？我找到了国际版最强的视频生成 AI， 把原本的敏感词翻译成英文，再次生成，结果发现没有禁止，而且它的 API 是开放的，只要包装一下，比方成一个 APP， 那就意味着可以利用这个漏洞来进行更邪恶的操作，真的让人不寒而栗，防不胜防啊！